延宕多时的远雄大巨蛋案，现在是否将重新启动？传出远雄与北市府经过多次会议协商后，远雄上个月27日重新将都发局地建重启行政程序。协商的过程当中，并没有获得一个很具体的共识。那因为这些协商大部分是属于这个体制外，对于未来包括在契约的权益的这个争取上面，我想会比较有所依据。市府当然是非常乐见这个远雄再重新做这个地建进到这个都审来做审议。远雄方来跟市府这边都发局来做讨论的这个协调的这个会议，市府都有做成相关的会议记录。面对大巨蛋走行政程序，市府与远雄两方都乐见其成。不过即使按照规矩走，大巨蛋仍得面对都审、环评以及建造变更等三大关卡。其中都发局主张大巨蛋违反建筑技术规则，究竟这次重新地建远雄能否通关仍旧未知数。而由于这次重新地建时机正逢年底市长选战前，外界也好奇是否与选举有关。站在公司立场，我们是按照契约面在执行，那至于选举不是我们的一个考量，选举是市长要选举，不是我们要选举。市府是绝对坚持一个合法且安全的大巨蛋，市长也一再的强调，市府对于大巨蛋的这个问题其实完全没有时程表，也没有规划说一定要在什么时间内有什么样的进度。虽然远雄与北市府双双否认为了选举的传言，不过大巨蛋重启行政程序后最快年底就能重新复工。由于适逢柯文哲连任之战，时机点敏感，也不免引起弦外之音。寰宇新闻苏宏杰、丁尚成台北报道。